大家好，我是幸福掌门人，今天分享的议题为打鼾伴侣让你夜夜难眠，换个新关系试试吧。知名睡眠科学家表示，因伴侣打鼾而分开睡觉可能会改善人们的关系，而不是一住结束。根据牛津大学的昼夜节律神经科学教授、鲁菲尔德眼科实验室主任罗素福斯特的说法，夫妻们分开睡觉可以进入一段新关系的开始。在这段关系中，他们能够休息得很好，而且理想情况下更快乐。福斯特表示，耳塞不是唯一解决打鼾伴侣的方法，可以尝试分房睡觉，这将是一段新关系的开始。在这段关系中，彼此两个人都更快乐，更能回应对方，更不冲动，更不易怒。但福斯特表示，重要的是要去看医生，以确保打鼾者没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。这是打鼾的最常见原因之一，如果不治疗，可能会有危险。他还提供了一些建议来改善睡眠，包括删除手机上的睡眠应用程序和取消使用睡眠追踪器，这样可以减轻对睡眠的焦虑，提高整体质量。福斯特说，不要相信手机睡眠应用程序，它们是无用的，它们只能告诉你大致上你何时入睡，是否在夜间醒来，以及最终何时起床。但当他们开始说你睡得很好，你有大量的快速动眼期睡眠时，那只是胡说八道。他还指出，早晨接触到自然光对身体的昼夜节律很重要，人体的昼夜节律或生物钟对光线有反应，因此增加白天外出活动以增加光照量有助于提神。夫妻之间因伴侣打鼾而分开睡觉对关系的影响，根据睡眠科学家的观点，分开睡觉可以被视为一段新关系的开始。夫妻们可以在充分休息的情况下更快乐，这一观点引起了人们的关注。对于那些苦于伴侣打鼾而影响自己睡眠品质的人来说，这可能是一个值得考虑的解决方案。福斯特教授还提到，耳塞不是解决打鼾问题的唯一办法。如果只是打鼾，他建议夫妻们可以在不同的房间睡觉，这样可以改善彼此的睡眠品质，并且在新的关系中更快乐，更理解对方。他还强调了就医检查的重要性，以确保打鼾不是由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引起的，这是一种需要治疗的严重疾病。除了讨论分开睡觉之外，福斯特教授还提供了其他改善睡眠品质的建议。他指出，应该删除手机上的睡眠应用程序，不要对其结果过于认真。他认为这些应用程序只能提供一些基本的睡眠数据，而对于评估睡眠质量则是无用的。此外，他建议在早晨接触到自然光，这对于调节人体昼夜节律非常重要，有助于提高警觉度。这研究引起了人们对夫妻关系和睡眠健康之间关联的关注。福斯特教授的观点提供了一种新的角度，即分开睡觉不一定意味着关系结束，而是可以成为夫妻关系的新开始。这一观点值得我们思考，特别是对于那些因伴侣打鼾而困扰的人来说，可能会找到一种改善睡眠品质和关系的方法。然而，每对夫妻的情况是不同的，对于是否分开睡觉，应该根据个人的需求和情况做出适当的判断。在考虑分开睡觉之前，建议夫妻们应该进行充分的沟通和理解，并在必要时咨询专业意见。总的来说，有关夫妻关系和睡眠健康，每个人的情况和需求是不同的，所以在做出任何决定之前，我们应该根据自己的情况进行仔细的考虑和评估。谢谢您的聆听与观看，若喜欢我的频道，请随时关注我的影片，并帮忙按下订阅及开启小铃铛，期待与您再相见。